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。极乐世界受用的种种的殊胜庄严微妙享乐，都是让我们真上修行之源，能让我们处处随随处处在愉悦在法喜禅悦中增长道力，开发智慧，接近于佛的这种境界。阿弥陀佛来接我们，要不要配合？因为佛教才会告诉我们什么是染污的五浊恶世的这条河，什么是清净涅槃的极乐世界这条河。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，邮政划拨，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，划拨账号50323858，50323858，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001202608，012001202608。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、供斋、点灯、慈悲施食，要供焰供。大家好，我是陈淑芳，今年83岁，已经打完第三剂 COVID-19 疫苗哦。打疫苗前要吃饱睡饱，确认自己的身体状况良好，长辈要请家人和照顾者陪同哦。到了打疫苗的地方，会有医生为你评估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可以请教医生哦。卷起袖子打完疫苗，在现场休息至少15分钟以上，确认自己身体没有问题，才可以回家休息哦。回家后记得持续注意身体状况，多休息，多喝水。如果身体有不舒服，就像一直发烧超过48小时，还有呼吸困难，有晕眩，心脏跳得很快，还有全身红疹等等，一定要请家人带你去看医生哦。我是陈淑芳，请跟我一起卷起袖子接种疫苗，提升保护力。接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
很爱家的野猪王。在一个村庄旁的山林里，生活着许多野猪，其中有一只野猪长得非常壮硕，它那长长的獠牙在阳光下闪闪发亮，当地人都称它为野猪王。这个树干实在太高了，我过不去啊。是啊，我们过不去要怎么办呢？孩子们，发生什么事了？爸爸爸爸，我们的路被挡住了，我们过不去了。是呀，那个树干实在太高了，我们爬不过去怎么办啊？是吗？那让我来帮帮我这两个可爱的小宝贝吧。哎呀，爸爸，你真是太强了。是啊，爸爸，这么大的树你都能掀开，你好厉害哦。宝贝们，要知道你爸爸可是最厉害的野猪，人类都称呼他为野猪王呢。野猪王啊，听起来好酷哦。是呀，爸爸，人类是不是也很怕你啊？野猪王可不是那么好当的，要知道很多猎人都想把我干掉呢。哎呀，你说这些做什么？好了好了，孩子们，现在没东西挡路了，我们继续走吧。红薯是野猪最喜欢吃的食物。这天晚上，野猪王带着一家人悄悄地溜到了山下的农田里。快吃吧，吃完了我们就赶快离开这里。真是太好吃了，妈妈，我们能天天来这里吃红薯吗？那可不行，这些红薯是人类的，如果被他们发现，那可就危险了。你们快点吃，吃饱了我们就赶快离开这里。我们的爸爸可是野猪王，难道人类不害怕他吗？你们别说话了，赶快吃吧。怎么了？我闻到了猎犬的味道。快，猎犬来了，你快带着孩子们离开这里。孩子们，快点跟妈妈走。不行，孩子们跑不快，我得为他们争取更多的时间。冲啊！痛啊，好痛啊！爸爸，爸爸！哎呀，你受伤了，怎么样，痛吗？没关系，只是皮肉伤而已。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，去别的山头。为什么？今天我打伤了几只猎狗，有猎狗的地方一定有猎人，我想猎人们一定会到山上来找我们的，所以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。嗯，我听你的。孩子们，我们要搬家了，走了。可恶的野猪竟然跑到村子里来捣乱。看这脚印，我想一定是野猪王干的。野猪王？难道这山上真的有野猪王？有啊，很多村民都曾见过这头野猪王，它比平常的野猪大出一倍以上，而且这家伙非常聪明，要想抓到它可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既然它已经出现了，那我们明天就上山抓住它吧。要是能够抓到野猪王，那我们可就出名了。第二天，猎人们便带着猎犬来到山林寻找野猪王，而此时野猪王已经带着他们全家来到了另一个山头。爸爸，这是什么？好好吃哦。是呀，爸爸，这东西和红薯一样好吃耶。这是栗子，你们看，它们就长在这棵树上。哎呀，
树上还长着那么多栗子，可是我们怎么才能吃到它们呢？是呀，树那么高。孩子，别担心，我来将它们弄下来。哎，哎，好多栗子，太棒了！我们今天可以好好的大吃一顿了。妈妈，妈妈，我要吃，快帮我打开栗子嘛！好了，你们两个不要着急啊。真是太好吃了，爸爸妈妈，这里比我们原来住的地方可好多了。是呀，这里有这么多好吃的栗子，妈妈，我们以后就住这里好了，不要再搬走了。好啊，你们喜欢这里的话，那我们以后就住这里好了。难道那只野猪王真的可以跑这么远的路来到这里？既然猎犬根据它的气味找到了这里，那野猪王肯定是跑到这里了。我们总以为猪最笨，其实不然，这只野猪王似乎明白世界上的一切，包括我们的想法。这么说他还通人性的呀？可以这样说吧。所以如果我们看到了野猪王，可不能太大意啊。这次我们人多，一旦发现了野猪王，我们就将他团团围住，别让他跑了。嗯。正在低头咬栗子的野猪王忽然停下来不动了，吹过来的微风告诉他，有猎人正在向他们逼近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猎人和猎狗的味道？难道我们被发现了？怎么了？我闻到了猎人和猎狗的味道。那该怎么办啊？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翻过这座山脊，逃进茂密的原始森林里面，否则我们就只有等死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们快走吧。孩子们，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。等一下嘛，妈妈，我还没吃饱呢。是啊，妈妈，你不是说我们不会再离开这里了吗？不要吃了，猎人来了，我们必须快点离开这里。野猪王和他的妻子拼命地催促孩子们快跑，可是这两只淘气的小野猪却只顾着寻找可口的栗子。还没等野猪王一家越过山岭，猎狗们汪汪的吼叫声已经传了过来。不好，猎狗来了，快跑。妈妈，我好怕哦。妈妈，我不想被猎狗抓到啊。这样下去可不行，孩子们太小了，他们是跑不过猎狗的，这该怎么办呢？太好了，这里有个洞，快快进洞里躲着。我先去把猎狗引走，你再带着孩子们快逃。你可要小心点啊。好的，我会小心的。来吧，来追我吧。好大的一头野猪，果然是野猪王。不要大意，可别让他跑了。糟糕，这次危险了。野猪王，我看你这次还能往哪里跑。啊！哎呀，不好。哎，让他给跑掉了。从这么高的山谷上滚下去，他难道就不怕摔死吗？他可是野猪王啊，哪里会那么容易摔死啊？没错，野猪王终究是一头勇敢的野猪，为了他的家人，他顽强地活了下来。由于身体多处受伤，所以直到半夜才走到那片原始森林。在森林边缘，他的妻子和孩子们正在那里等着他的到来呢。爸爸，爸爸，你回来了。太好了，爸爸没事。小宝贝，别担心，爸爸会永远保护着你们的。士兵和豹子的故事。这是一个发生在埃及沙漠里的故事。一位被俘虏的法国士兵，趁着夜色偷走了一匹马，逃进了沙漠。真是太幸运了，终于逃出来了。我的部队
应该就在那个方向，我一定会找到他们的。啊，哎呀，不好，这里怎么会有个悬崖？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下子要怎么办啊？啊，这里竟然有吃的。这可真是个好地方啊，有水还有吃的。哎，这里还有个深洞，真是不错的地方。好困啊，跑了那么久实在是又累又困，我需要先睡一觉恢复体力。没过多久，一头成年的母蚌出现了。要知道，能在沙漠里找到如此丰盛的食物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怎么回事？洞里怎么会有一股陌生的味道？什么声音啊？怎么会有打呼的声音？啊，天啊，一只大豹！这要怎么办啊？我刚从敌营里逃出来，现在竟然成了豹的俘虏。哎，身上的枪被敌人取走了，要是有枪的话我就不怕他。哎，对了，我还有一把短刀，用短刀能杀死他吗？好机会，我出其不意的一刀砍下去一定会将他杀死的。如果我一刀不能将他杀死，那我可就死定了。他进来的时候一定是发现我了，既然那时他没有咬死我，那我还是别太莽撞的好。当太阳升起的时候，豹子睁开了眼睛，然后认真地舔着自己的前爪。我不会伤害你的，真的，我只是路过这里。你让我想起来我家里养的那只猫咪，不过，你可比它大多了。我家的猫咪就喜欢我这样摸它，没想到你也喜欢。趁他还陶醉着，我要快离开这里。现在他是不饿，一旦他饿了，那我可就变成了他的食物了。他怎么追出来了？不会是要吃我吧？你还想让我给你按摩是吧？那好吧。这只豹子竟然对我毫不提防了，我为什么不趁这个机会一刀插进它的心脏？大猫咪，或许我们真的可以成为朋友呢。这位法国兵在抚摸豹子的时候多次起过杀心，只是在他内心的深处有一个声音要他饶了这只豹的生命。或许在这茫茫的沙漠中，他真的会成为我的朋友。你说是不是啊，大猫咪？转眼到了晚上，当黑夜降临后，法国兵感到了一阵莫名的恐惧，他下定决心逃离这里。休息了一天，应该有体力离开这里。真糟糕，那只豹子竟然追上来了。
不行，我要找个地方躲一下。哎呀，不好啊，是流沙啊，这要怎么办啊？啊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！啊，大猫咪，快救救我呀！啊，大猫咪，谢谢你救了我，现在你是我的救命恩人了。啊，你走吧，我跟你回去。从此，这个法国兵就在这里住了下来。在这里，除了有泉水和沙枣，还有一位救过自己生命的朋友。而这头豹子，对他也收敛起了所有的野性，似乎能感受到他的情谊，其中的原因是无法解释的。哈，你回来了。哦，大猫咪，看来你刚刚饱餐了一顿啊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这只豹今天吃了个人，知道人肉的美味，所以想要吃我吗？啊，不好，这个时候不要他的命，那他肯定会要了我的命。啊，好机会。啊，毒蛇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是说刚才那条毒蛇要袭击我，豹是扑过来救我的？大猫咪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大猫咪，大猫咪，你不能死啊！最后，这位法国兵被自己的战友发现了，并将他救了回去，但是他却经常独自一人在哭泣。大猫咪，对不起，如果能再让你获得一次生命，那我情愿付出我的全部来救你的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、培育优秀僧才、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，二十多年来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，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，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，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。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，让大众接触佛法，明白因果业报观念，才能断恶修善，改善命运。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，学习佛法，才能离苦得乐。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。为了护持佛法永续，利益更多众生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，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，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，润泽群生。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，50444468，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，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0号，电话03989-9319，03989-9319，传真03989-8787，03989-8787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旗舰49日药师法会，日期5月2日到6月29日，时间每日下午2点开始，恭请湛信法师主法，联络电话06271-6616，06271-6616或06271-6612。06271-6612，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二段345号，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义，共沐佛恩，避免信众于密闭空间无法保持社交距离，一律采直播方式共沐佛恩。欢迎加入分会赖群组，可登记病苦者每日法会后接会回向。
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书法班招生，方朝忠老师教授，日期7月13日星期三开始，每周三下午3点到5点，招收对象国小国中生，请提早报名。报名电话0627166166，0627166166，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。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，量体温。香港的师父提到的，就是我们祖先会可能会回到，就是会升到其他的世界，要看自己的因果善恶的累积。那如果假设有我们的祖先来到我们的梦里，然后跟我们说他想要一些衣服或者是穿着的部分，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如何去回应，或是应该要如何去做这件事情？那还有请师父来跟我们给我们一些介绍或分享。这个问题呢，在一样是在《地藏经》里头有回答了。这个问题呢，地藏经里头说啊，如果你梦到已经往生的父母啊，已经往生的祖先啊，不一定是那个人在痛苦，有可能是你好几辈子以前的父母祖先他在痛苦，所以呢他给你一点梦兆让你梦到他。但是呢你梦到一个你不认识的人，你不会觉得哦，我要努力修行，所以他给你梦到可能你往生的父母啊，往生的祖先你认识的，你才会为他修功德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做的，他如果少衣服，他如果少食物，他如果少钱，一般民间信仰的方法就是，那你少钱我烧钱给你啊，你少食物我烧食物给你啊，那你少房子我烧个纸房子给你啊。但是呢，佛教的重点一样，佛教的重点是你最缺少的不是房子，不是食物，不是钱，你最缺少的是离苦得乐，我们讲的解脱。佛教最重要的是解脱，究竟不要痛苦，让你离开这个痛苦，你就不会今天少这个明天少这个了。所以呢，佛教的重点，如果你梦到你的祖先说，哎呀他很痛苦啊，他又怎么样了啊，他少了什么啊，我们一定要记得赶快帮他念佛，念阿弥陀佛的名字。阿弥陀佛有极乐世界，那里呢什么都有，有食物，有最好的环境，有最好的房子，我们赶快帮他念佛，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念南无阿弥陀佛的名号，祖先去了极乐世界，他就不会再缺少什么了。那如果你觉得说，哎呦我还是希望说我能够帮他做一点什么啊，华人喜欢烧一点金银纸，那也不是不行，你就烧，但记得一边烧的时候一边要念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这样子的去帮助去回向。好，thank you.